一块饺子吃不了啊。这个吃。吃了再发。饭量让人家那么少。鱼也是不饿了，不干活，你吃2天了，下午的是我一天我吃2天碗鸡肉。每次说我给你多吃点，吃的太少了。还不吃完？不了，又不干活了。别，哎呀，不要头摸了，你这边冷了，不洗头了，好吧？把它扔下去吧。我看灶台饺子，我想打它。这一锅天一样洗澡都没能现成的，温度低了。容易感冒洗澡。对。我放一会儿。以后现在天黑的早，吃晚饭早了，下午4点喝奶粉，喝的奶饭都不吃。大山前天给我发信息说，我二哥你给我寄过来2点芝麻，那个赠品，我寄个样品，他说今天开个直播。别装。哥也是没办法是吧？你看这视频收视播放量多少？一天2、3块钱，3、4块钱。那个啥子？近期现在播放量收益都很低，不知道咋回事。不能难吃。前段时间我就看他这送油的时候，我还行。那个多少钱？以前那个多少钱？没有了，现在又降低了。30、40块钱。他直播晒一下这个香油是吧？直播的卖香油啊。他都说，我后天上午要给他去。有上过。我让他后天早几会儿。早点到那个，大概像9点10点的就给他往回走了。起床了那就得一会儿吃饭，那个是呗。你跟着我这边，你往东后面转一圈。转一圈。是吧，这个？哪一种？你吃点就没事啊。然后带着把孩子回来。拉老远，还在就15路。对，转一圈再回来。要15层，离咱家不近呢。离咱家50公里是吧？东平一个15层。反正他一上午就接到了，完了下午再回来，晚上到家。拉都拉不了了。正好啊。正好。他嫂子2人拉3口，拉你咱俩5口，咱5口人。那个肉，你来一片，我来一片，转了啊，转了。这是吗？你饺子端在那边。你去过多点？你去的话，今天我穿的衣服我都给你洗出来。明天还有1天。你在家也没事啊。洗也干不了，我得下雨啊。我没有雨啊，我有雨啊。他干不了。这有点冷。今天的事儿讲完，明天也去弄。给他带衣裳给我吧，嫂子。反正带的都是。孩子衣裳，孩子也过去，孩子也过去，对。在家里找的衣裳，这穿，要大个子了，有衣裳能穿。套个短袖，套个短裤。有空找的有衣裳穿。去的时候中午30多度，我们都热的不行，人人穿一个卫衣。我昨天穿大褂子。不知道咱真是。人人不热的不行。长葫芦，我觉得再差1米就上楼了。他们那边白是多多。比咱这个地里白多呢。便宜呢。一个人，还有那嫂子，我以前都是商量过，嫂子以后在家做直播，每个礼拜做几天，或者说每天晚上做几个小时，这是一个正儿八经的事儿。现在直播收获不多丢人，咱就是做自媒体的，咱直播收获也不丢人，咱靠这个对不对？来，好了，给大家拜拜吧。拜拜，5位多人了。我上去给他。
整人气去。我这充好了，拜拜。我可出头币。